小气道功能障碍是一个呼吸的杀手，有一些高危人群一定要警惕了。你是不是最近总是感觉胸闷、气短，稍微活动就喘不过气来？这可能不仅仅是你体质差、缺乏锻炼，而是你的小气道功能出问题了。小气道一旦它出现问题，氧气的交换的效率就容易下降，长期就有可能引起满足肺、哮喘，甚至引起肺纤维化。如何我们来保护好你的小气道呢？需要记住这些。首先，第一个，戒烟并远离二手烟；第二个，减少空气污染的暴露；第三个，加强呼吸锻炼，尤其是缩胸呼吸、腹式呼吸，能够增强你小气道的功能。另外，像一些瑜伽、游泳这些运动也能够改善我们的肺功能。第四个就是控制你的体重，健康的去饮食，减重有可能改善你的呼吸功能，多吃一些抗炎的食物。第五个就是定期去复查我们的肺功能了。40岁以上的一些高危人群，建议每年做一次肺功能，这样我们可以对小气道功能障碍早期发现、早期干预。如果确诊了小气道功能障碍，一般来讲治疗包括药物治疗、肺康复运动，必要的时候需要氧疗。小气道虽然小，却关乎我们生命的质量。关注我，获取更多的科普的干货。